歌手上唯一敢调侃汪峰的也只有他了，还连着调侃了四次。湖南卫视歌手已经接近尾声，该出来的歌手基本都亮相了。今年参加竞演的所有歌手中，无论从影响力还是从实力上来说，最大咖的当属汪峰了。汪峰作为中国摇滚乐坛的半壁江山，唱功不容小觑，而且做过浙江卫视《中国好声音》四季导师的汪峰也收获了诸多赞许，可谓桃李满天下。更重要的是，汪峰娶了国际影后章子怡，话题更是十足。汪峰几乎每期都在节目中提到自己的老婆章子怡。汪峰的咖位决定了他在歌手的舞台上必然受到众星捧月般的尊重。基本上，前来参加竞演的歌手都对汪峰尊重有加。最明显的一个例子就是，菲律宾的歌手 KZ 唐定安见到众位歌手和其他人都是拥抱，唯独汪峰在拥抱之前，先是深深地朝汪峰鞠了一躬，表达自己对汪峰的崇敬。在每期节目中，主搞话题的基本都是汪峰，比如给张韶涵和华晨宇过生日，是由汪峰推着蛋糕出来的，张韶涵感激坏了，语无伦次地说，我还以为只有子怡姐才有这待遇呢。可是有一位歌手的到来打破了汪峰高高在上的地位。没错，这个人就是刚刚以五位歌手参加的腾格尔。可以说，在歌手的舞台上，唯一敢调侃汪峰的也只有腾格尔。在最新一期的节目中，腾格尔不仅敢调侃汪峰，还在连着调侃了汪峰四次。是的，你没看错，不是一次，是四次。第一次发生在合伙人梁田接腾格尔的路上，腾格尔没来由地说了一句，希望今天汪峰第一个唱。问起原因，腾格尔任性地回答，没有原因，就是希望汪峰第一个唱。第二次发生在抽签之后，果不出腾格尔所料，汪峰果然抽到了第一个演唱。其他歌手都纷纷来安慰他，唯独腾格尔在一旁幸灾乐祸。回到自己的房间，腾格尔还沉浸在调侃汪峰的氛围中，还唱起了汪峰的成名曲《我要飞得更高》。第三次发生在预投票时，腾格尔以一首刘欢的作品《离不开你》拿到了预投票第一名。此时腾格尔的表情萌坏了，末了还不忘唱汪峰的成名曲《我要飞得更高》，假意示威汪峰。第四次发生在洪涛宣布汪峰顺利晋级总决赛时，汪峰看到结石姐和张韶涵都晋级了，很忐忑不安。终于听到了自己的好消息，直接抱着张韶涵跪在了舞台上。一旁的腾格尔又开始调侃了，又唱起了汪峰的《我要飞得更高》，大家顿时笑作一团。腾格尔之所以敢一期节目四次调侃汪峰是有原因的。一是腾格尔的年龄比汪峰大。腾格尔是60年的，汪峰则是70年的，比汪峰整整大了10岁，年龄上有心理优势。二是从歌坛地位上讲，虽然腾格尔名气不如汪峰，但是他的资历却比汪峰老得多。尤其在摇滚方面，
腾格尔的沧浪乐队是摇滚乐坛的先驱。当然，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，与中国好声音上老夫子形象不同的是，汪峰想特意在歌手上给大家留下一个平易近人的形象，这才有了腾格尔的敢于调侃。